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三。在上一部影片我说过，我因为打工的缘故，所以有长达1个月时间没有发影片。这部影片我来分享这1个月打工的心得。心得结论的地方，我已经辞职了，原因也很简单，因为单位工作不适合我。大家都知道彰化工厂多，根据经济部在2022年的统计，彰化县目前已登记的工厂总共有11493家。而根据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中彰投分所资料当中，彰化县的就业人口当中有44.1%从事工业。那这个资讯跟本片有什么关系呢？当然有关系，因为就是在工厂里面打工的。这边要先前情提要，我并不是在说工厂工作很不好，虽然工厂的工作环境对我来说很糟糕，但那边的人都很不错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为何要去应征呢？这边我已经走投无路了，我先要去应征了加油站与大卖场的工读，但都没有下文。当时我对打工赚钱抱有美好的憧憬，7月都快到了，去年一通电话都没有打过来告诉我可以去上班了。直到我在求职网上看到有工厂在征暑期工读，1个月2万8，然后呢？然后我就去应征了。面试完后，对方就跟我讲说，7月1号就可以来上班。照来说，我好不容易应征到了我思思念念的暑期工读，怎么可能做1个月就离开了呢？接下来我就好好交代一下，有人去刚刚大家说我是烂草莓。先介绍一下我上个月每天的行程。工厂8点半开始上班，而我至少早在7点就要起床了。但我偶尔会赖床一下，有几次还迟到被扣薪水。下午5点半下班，到家差不多快6点，因为明天要早起，所以我最晚午夜就要上床了。因此我每天就只有短短5个多小时的个人时间可以利用。工作疲劳加上极少的个人时间，导致我长达1个月没发片。可能是因为我是双子座关系，这种极为规律的生活对于随性的我来说，简直是酷刑一般的存在。虽然早睡早起的生活让我皮肤都变得比较好，但我的睡眠品质也同样受到负面影响。因为我的身体无时无刻都要提防闹钟声，所以我时常在睡觉时候醒过来，然后每次都很难睡回去。睡眠品质不好也影响了我工作的心情。接下来讲一下我工作的内容为何。由于这涉及商业机密，所以我只能简略描述一下我工作到底在干嘛。基本上就是做同一件事情，然后做很久，就跟流水线上的作业员一样。虽然很简单，但有些事情对我来说也具有一定的挑战性。譬如某些工作我需要久站，某些需要搬重物，某些工作会让我手上沾难清洗的污渍，所以我回到家洗澡的时候都会用脸盆头冲我的指甲缝，试图把卡在指甲缝里的脏污清洗掉。最大的挑战就是过程非常的无聊，因为在工厂的工作基本上都不需要动脑，所以我在做事情的时候完全提不起劲，感觉时间会过很久。顺带一提，在工作的时候也有想到一些拍片题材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回到刚刚话题，大家可能会说，这个大蒜你可以跟你的同事聊天啊，或者边做工作边听音乐之类的，这样你应该就不会感到无聊吧？这就是我要讲到这些工厂最大的问题，那就是工厂完全没有讯号，就算有也不可能听音乐看影片。除了公然不雅之外，更重要的是，通常大部分工作都会弄脏我的手，然后我再把我的脏手去摸我的手机，现在就刺激。至于跟同事聊天的部分呢，别想了，就我这个社恐人，可能聊天聊到一半，气氛就瞬间降到比南极还要冷。我其实没有大家想象中还要外向，真的没有。最后这个环境部分，跟大家想象中的工厂差不多，脏、热、累。但还有一种东西最让我感到恐惧，那就是工作会产生粉尘。大家要说，大蒜你可以戴口罩啊，但有些粉尘是会直接延烧脸上的，口罩防都防不住，而且我迟早会因为在闷热环境中戴口罩而窒息。综合以上种种因素，我判断这份工作不适合我。况且我认为暑假不应该只有当社畜狗会赚钱，工作跟生活应该要平衡。所以我8月就没有继续再做了。除了把心力投入在频道的发展上之外，目前我还规划要去宜兰度假，来当做送给我自己顺利成果大一的礼物。虽然我不知道我的前同事会不会看到这部影片，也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看到这个部分，但在影片的最后，我还是要感谢一下我的前同事，谢谢你们这1个月以来对我的照顾。我也在此祝福贵公司生意兴隆赚大钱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分享。我是大帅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